这是台风重创南投县的这个仁爱乡还有信义乡哦。在上个星期呢，行政院长陈建仁呢，他就暗酸南投没有做好超前部署之后，我们看到内政部长林佑昌一连两天在脸书发长文。算是吧，直接抨击了许淑华县长。好，他在今天早上的时候呢，他应该说他在十二号的时候，先在脸书呛南投救灾的时候一问三不知。那么到了今天早上呢，再发这一篇啊、就说四号许淑华县长在仁爱乡大雨的时候还在餐厅跑脱，错失了一天黄金救援期。好，对此许淑华表示呢，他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要赶快协助灾区重建家园。好，他们的二级开设到现在都还没撤哦。好，就是为了要灾后重建，所以他不会再针对个别发言来回应。好，那我在这边还是先请教亮哥，就是说林佑昌是内政部长，照理说他是指挥官吧，而且其实以天然灾害来讲话，在台湾这么小的一个地方，本来就应该要中央地方一条心啊，更何况林佑昌最闻诟病的是他当时在基隆市长期间任内两次基隆那时候也是风灾淹大水，那时候他一样出国考察，不在国内啊，所以我不知道这一次林佑昌这样这个时间点跳出来批评许淑华，他批的有道理吗？还是乱骂一通？不，因为陈建仁就是也没去救灾，就在那边乱骂，受伤嘛，他是跳出来要帮陈建仁讲话了、就说陈建仁有去了解南投的灾情，然后都没有人接等等啊。问题是你内政部才是所有灾情的数据掌握的中心嘛？对。那我们这个陈建仁掌握的仁爱乡的那个八月四号的雨量，跟高雄的雨量相差一倍。那陈建仁怎么会不知道呢？这难道没有林佑昌的责任吗？对啊。对不对？对。事实上，我们要问的反而是林佑昌没有适当的把灾情告诉陈建仁啊。然后让他错误的做出发言呢、所以这个就是民进党常用的招啦，就是他可能警觉到，可能国民党也会有像亮哥这种人哦，发现你没有把数字告诉陈建仁啊，让陈建仁做出错误发言，所以他就先打你，就我可能会被打，我就先打你啊，而且说实在啊，仁爱乡的救治啊，有很多设备。很可能那个潭头县的资源是不够的嘛，那能够协助他的也是中央啊，对不对？而且我们说中央的官啊，包括行政院长，包括总统啊，你如果要真的要去关心仁爱乡，那你就要提供你的权力所给予的资源嘛，因为这个县长是没有的，对不对？那结果那天小英去那边当场承诺了什么？没有听到，没有。对不对？而且那边做简报啊，都已经灾情这样了，你要去那边听简报啊，然后还说很精彩啊，那一脸笑意，对不对？然后还造成交通堵塞嘛，所以才会引起批评嘛。所以我觉得林佑昌，我觉得是哈、一定是有人在点他说，哎，蔡英文跟陈建仁都被人家骂成这样了，那、你在干嘛、一定是这样、所以他就紧急出手。来打许淑华了啊！可是他这个一看，人家一看就看穿了，就是说事实上你总统跟院长会犯错，就是你造成的。因为事实上你说那个简报，林佑昌不能够事先得到吗？对不对？所以我说这个就是我觉得进入选举啊，那因为新闻的焦点转动很快，对，所以你就看到。他要把这个议题把它盖过去了，对，就一定要让许淑华要承担部分的骂名嘛。那反正他想说，我再撑个两天，那反正还会有很多其他的事情，到时候格格也没有时间讨论了。那么他想法可能是这样啊，盖得过去吗？因为许淑华也说啊，中央不要说后知后觉，甚至是不知不觉，没有灾情掌握。中央灾害应变中心四号，当时媒体都已经在。报道灾情多严重了，四号中午还是撤啦、我坦白说，没有错啦、你讲的都对啦、可是今天做这个题目的可能只有你啦，因为大部分的人都在讨论赖纪麟跟高鸿安，因为这两个新闻更大，所以林佑昌本来以为他躲过去了、可是
没想到许淑华直接一枪反打嘛，说你怎么把那个灾情的那个应变中心给取消了？而且是正在灾情惨重最惨重的时候，是没有错。那这表示他也没有进入这个状况，那就是罪加在一等嘛。这个就是许淑华就直接反攻就打这一点嘛，所以他就立刻被破了嘛。可是我坦白讲，我待会到别的友台啊，我相信他们没有讨论这个议题了。因为我刚刚看了他们给我的提纲，都集中在讨论赖静玲跟高虹安。我们赖静玲会啊，我们后面也有开题，对。是啦，是啦，我就我的意思就是说，而且我们连打好几天呢、欸。就他没有想到他又被打了啊，你知道吧？就是那个灾情中心，你怎么可以把他？你说没想到中央又被打，李鸿昌这样子一来又被打，对，就是这样。所以因为他本来是要打许淑华的啊，对不对？对啦，可是那个是我认为他是有压力的，一定是有人跟他讲说。不是他说溜嘴了吗？陈建仁生气了呀。他说陈建仁会那么生气，就是因为什么？就是陈建仁生气，你还没有出来帮我讲话。还有啊，你没有溜嘴了，你没有适时的把谈资交给陈建仁、啊，是是是，害陈建仁讲错、啊，所以他生气啊，干嘛要出来背锅？所以他也讲了一个秘密，就是陈建仁生气，对对对，对不对？说溜嘴了。林佑昌今天早上的这篇脸书，其实也差不多，刚好是许淑华早上上伟汉广播节目的时候，几乎整个就上午同步就发布啦。是啊，嗯，不，我觉得他失分了。可是我跟你讲啊，那个他只要有陈吉仲在前面挡着，他不用担心了。哦，因为有人比你还烂了。嗯，现在。陈吉仲、薛瑞元、吴钊燮都在你前面嘛，是，所以不用担心了、啊嗯、可是这次他真的是错得离谱了，所以才会被注意到嘛。就是陈建仁，你给的资讯也不对啊。那蔡英文，你也没有建议他做什么。那你现在要打许淑华，又被反打啊，所以就是完全不及格的内政部长嘛，就是这样。嗯。嗯好、哦，这个谢汉哥，那个亮哥，那汉庭呢，一定也讲说，哎、欸，林佑昌也应该没想到，他讲说这两篇长文应该有打到这个南投的痛点了吧？好、哦，结果反而是被反打。许淑华说，仁爱乡暴雨前一天，也就是8月3号，水保署通知仁爱乡公所要注意防灾。当天晚上，水保署南投分署长正好跟乡长一起用餐，水保署主管当时便有预示雨量会造成灾情。南投仁爱乡凌晨4点开始遭到了大雨轰炸，仁爱乡甚至早上7点宣布停班停课。中央如果真的要就责，中央灾害应变中心是否也不该在仁爱乡遭到大雨轰炸之时，在4号的中午，当时媒体已经铺天盖地的报道灾情有多惨，道路都已经坍方中断的时候，中午12点半撤除了应变中心。好，那南投县府发言人也说，许淑华县长听到灾情发生之后，第一时间赶赴仁爱乡勘灾，因为乡长表示当时有人失踪，救灾救人第一，不想因为自己前往造成救灾人员另一个负担，所以随时和副县长、仁爱乡长联系，掌握最新进度。何来林部长说南投县对灾情一问三不知的说法？而另外，南投县对洗肾病患状况，县府早就掌握，协助安置了，名单也在第一时间回报给中央灾害应变中心。殊不知，在林佑昌部长口中，这些灾情通报与救援原本是地方与中央共同完成，未料在林部长口中竟然成了中央自行完成的恩典。这话说得很清楚明白了，汉庭。我觉得林佑昌他是不是有些东西讲错了？我也觉得他应该是有些东西讲错了，因为依照南投的讲法是说，在8月3号晚间的时候，水保署的这个署长，然后跟乡长在一起用餐，对吧？对。然后呢，这个这都是很正常的事情，为什么？因为真正灾情严重是在8月4号的清晨嘛，是。所以你没有办法说，因为你隔天会灾情严重，然后来批判人家说前一天在做正常的事情，就跟当初那个88风灾在骂薛湘川一样，因为灾情是隔天变严重，他是前一天晚上去吃饭，好。那而且呢，这个所谓的灾情突然变严重这个事情，这中央也不知道啊，不知。对啊，因为中央院在8月2号的时候，哎，你也没有列入路上的警报中心，然后呢，这个你根本没有把南投列为是你觉得可能是很危险的地方，所以是你中央也不知道，那地方当然就听你的，就是你中央也没有说好像很危险，那他当然就依照正常的情况，然后该吃饭吃饭。那吃饭的时候，他也是在这个灾害应变中心啊，8月4号的时候，整个副县长也是坐镇在指挥中心里面。那如果呢？林佑昌要来抨击这个所谓的你看你明天水灾，你今天怎么可以吃饭？我更想要问，
民进党，大家记不记得当初屏东淹大水的时候，屏东像潘孟安跟陈时中还在吃生鱼片呢、欸？那还是在同一个时间呢、欸，不是说因为明天淹水，今天吃生鱼片，它是同时淹大水，那水还在淹的时候，然后你们在吃生鱼片啊，在逛夜市啊，然后以前金一样啊，高雄金门淹大水的时候，然后蔡英文啊在干嘛呢、欸？他们在听音乐会啊，那都是在灾害的同时间，还不像现在你在指控南投是明天有灾害，那今天在吃饭。这种事情本来就是你谁能够预料呢？但民进党更可恶的是，已经在灾害或者是灾害结束后的那一两天，他们还在吃生鱼片，他们还在听音乐会，他们呢还在去纪念这个三立的董事长等等。所以真的要比较的话，这个不比不知道，一比呢，民进党才是最该被苛责的。再来反过来说呢，就是在南投具体的时间当中啊，那我觉得许淑华这个反打就非常的厉害啊，对不 对？因为你中央第一个，你当初也没有把南投列为这个路上的警报，然后第二个呢是真正当灾害来临的时候，你中央的灾害应变中心就解除啦，是就表示你根本没有在乎南投啊，你根本不在意南投啊。那如果我们之后再去计算或爬书说所谓的前瞻的治水经费，南投拿的难道要比高雄拿的多吗？没有啊，南投拿的也非常少啊。所以民进党都心知肚明，过去呢本来对南投照顾或投入或建设都是相对稀少，为什么？因为知道这个地方长期偏蓝嘛，所以能给的资源跟经费就不会很多。那既然如此，那民进党呢就还要在这边硬酸，或者呢还要再来做政治上的攻击，其实就显得相当的薄弱。那再加上许淑华县长拿出了具体的市政，所以这个反打非常的好。那当然这个是在政治攻防的层次上，在实然的层次上，那我觉得林佑昌呢，你身为内政部长，好歹是有权有势的人呢，与其出一张嘴，不如好好投注一些实际上的资源来协助救灾，来协助灾后的重建，你就赶快拨钱下去，行政院长赶快拨钱下去，蔡英文呢也不要到了现场在那边笑啊，嬉皮笑脸的，就赶快只是说该给多少钱给多少钱，该怎么救助怎么救助，这才是能够实际帮助到人民的。否则呢，你讲了那么多口水，但是没有给人民最实际需要的帮忙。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马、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维生素 C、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